大家好，接下来我和大家分享一道咖喱炒饭。它最主要的配料有洋葱末、葱花、咖喱粉、黄椒、红椒末、香菇末、少许的坚果。调味料有盐巴即可。主食就是米饭啦。接下来我们来制作咖喱炒饭。我们先把这些有水分的料坨先下到锅里面炒，洋葱、香菇末、黄椒和红椒末也一起下去炒。我们慢慢的把这些带有水分的这些配料给它炒干，这样子就慢慢干了，就有点这些蔬菜的香味就起来了。我们把火开大一点，已经很干了，很香了。我们加一点点盐巴下去，然后把这个咖喱粉一起下去炒香。因为咖喱是粉末状，所以说下去的话火要小一点，稍微翻两下的话，这个咖喱的香味就出来了，很香。我们把米饭倒下去，这个慢慢的拌均匀以后，我们加点酱油。酱油下去颜色会更漂亮，更鲜艳一点。最后一个步骤就是下我们之前制作的香油。而你要选择什么香油呢？我个人觉得配咖喱的香油最好是选择姜香油，因为姜的颜色是金黄色的，然后油也是金黄色的，而这个咖喱炒饭也是金黄色的，这样子搭配起来会很漂亮。我们就加点姜香油吧。然后我们要起锅的时候下点葱花，好，这样子一锅非常漂亮、非常香又非常温热的这个咖喱炒饭我们就制作好了。打在盘里面完了以后，我们加点这个坚果，这样子非常漂亮的一道咖喱炒饭我们就制作完成了。